钓鱼盘大爷席卷了各大社交平台，视频中呢，大爷们一般都是钓技平平，只能偶尔钓上来几条小鱼，让钓友们捧腹大笑。然而，在这场全民皆欢的背后，却隐藏着一个令人咋舌的真相，就好像我今天遇到的大爷，顶着烈日疯狂上大鱼，成为全河的焦点。难道我遇到的是假大爷？这里是大河的一个回弯呢，大家看钓友不少，环境特别漂亮，是不是？看到对面这位大爷没有？我才上了2条鲫鱼，大爷已经连续上了几条大鱼了。看这抛竿，应该用的是7.2米的杆子吧。站在水中，这种大爷一看都不是一般的大爷啊！一边和别人聊天，一边钓鱼，心有成竹啊！有口来了，看到没有？中鱼了。这个鱼应该还可以啊！有的钓友说了，这个是大爷的运气啊，运气来了，刚好钓到一条。那么我们继续往下看，是大爷的运气还是大爷的钓技？这个鱼个体还可以啊，看看大爷的遛鱼方式。又要准备上鱼了啊！看大爷的这个姿势，肯定是有口了，中了，看漂亮啊，百发百中啊！这个时候是不是还有的钓友说是运气？个体不小啊！现在是大太阳顶着烈日，钓友们打个伞都嫌热，看到没有？大爷直接伞都不打，硬晒。又上一条啊！这个大呀，这个比前2个还要大，看到没有？这杆子弯的，这个可能要溜一会儿啊！哎呀，看看大爷这姿势，这个应该个体不小。我们看它能不能抄上来啊？前面还有草，这个鱼个体还比较大。看到杆子的弯度，目测这个鱼最少不低于5、6斤呢。这个在野钓来说是十分难得的。你不要说大爷了啊，年轻小伙子有可能都没有钓到过这么大的鱼。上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条不小啊，这条鱼真的不小。难道我今天遇到的是假大爷吗？厉害厉害，全河的焦点。目前呢，就他钓的最多，而且个体还比较大。我们看一下这个鱼多重，这鱼个体不小啊，所以兄弟们千万不要小看河边的大爷。